在机器处于急停状态，向右旋转，打开急停按钮，启动开关，机器通电。第3个为电源指示灯，第4个为程序的循环启动按钮，第5个为电子手轮。现在系统正常开机。现在机器系统开机正常。如果需要手动控制，手动按钮，按左键机器向左运动，按右键机器向右、向前、向后。按需要进给时，可以点击手轮按钮，光标闪烁，手轮倍率切换手轮运动的速度。如果要切换到 Z 轴，按一下 Z 轴。如果要切换到 X 轴，机器的主轴正转，机器正转停止，反转停止。系统有 MDI 模式，在数字键的 M 上点一下进入 MDI 模式，可以编辑短暂的代码。内部工作灯的代码是 M71跟 M70，输入 M71，按下启动程序键，工作灯关闭。M70，按下程序启动键，工作灯开启。同时在 MDI 里可以输入如 M3、S1000，可以使主轴转动。点启动按钮，主轴开启，停止按钮。现在我们简单来切削一个供电的外源。首先，第一个我们要进行编程。编程系统里的编程可以直接新建，看见点击按键新建，可以输入一个文件名之类的，然后可以直接在上面编程。我们也可以去拿 U 盘。数控系统的操作分为2部分，第一步加载程序，我们推荐用 U 盘存放程序，有单独的程序按钮，点击程序，笔键打开 U 盘，找到自己所需要的程序，如我们这个程序为车外源。C 键执行程序，这样我们程序就已经加载进去了。然后第2步，就是对刀，要将机床的供电坐标跟我们编程的供电坐标对上。首先我们切换到手动模式。车床的对刀我们建议用试切法，因为它有2个轴，一个轴为 X 轴，一个轴为 Z 轴。Z 轴的方向为床身的方向， X 轴为拖板的方向。现在我们来手动移动 Z 轴，当我们快接近供电的时候，我们切换到手轮模式。手轮模式它有倍率，有乘以1、乘以10、乘以100，可以在这个地方控制加减。现在我们距离已经很近了，我们要切换到乘以10的倍率。
然后我们在手动模式是这样，先输入一个主轴转速为 M3500，我们先把主轴开起来。现在机器主轴开始旋转，然后现在是 X 轴在闪，我们现在切换到 Z 轴，现在在 Z 轴闪，然后我们摇手。现在刀具已经切削到中间。一般我们在编程的时候，像这个圆柱形的，我们的端面，编程的时候应该为0，所以说我们的毛边面如果想让它撤销1毫米，我们直接在这个对刀键，系统上面有个单独的对刀键，我们直接点对刀，然后直接输入一个 Z 轴。直接把当前的坐标输进去就可以了。比如说，我们指定它现在这个轴的位置为 Z 轴等于1，然后我们点击确定。现在我们的坐标已经改为1，也就是当前刀具所在的位置是1。如果要编程的话 ，Z0 的话，它就会往里面切1毫米。现在我们 Z 轴对刀完成，一个轴已经对刀完成。现在我们来对 X 轴，切换到 X 轴。现在 X 轴在闪烁，我们先把它摇出来，然后切换到 Z 轴。切完成，我们现在去量一下刀具直径，切削的外径为19.85，我们点击对刀按钮，输入 X 轴19.85。19.85，点确定。当前 X 轴已改正为19.85。现在对刀完成。它的状态灯现在属于待机状态，机床为橙色。当我们机床出现报警，或者按下急停，机床出现红色报警灯，并且通明。当我们机床自动运行的时候是绿色灯，我们现在来开始自动运行，点击自动按钮。现在我们已经对刀完成，程序已经加载完成，现在我们就可以直接点启动程序。当我们在加工第一个零件的时候，我们建议将快速速度降到最低，以保证安全性。快速对立先降到最低，以保证安全。在确定没有问题的时候，比如第二个零件的时候，我们再将快速对立恢复到原状。我们现在来点击启动按钮。现在机床状态灯为绿色，正在加工。